功的起点，梦想的摇篮，维州科技大学。维州60岁的老人陈建生在玩手游 Pokemon Go 遭枪杀案件，经过半个多月的调查取证，终于在2月16日，也就是今日，有了最新进展。凶手被指控为二级谋杀罪，并被逮捕。下面我们看一下 ACM 记者在做出逮捕前发回的采访报道。When I heard about that, I wanted to cry. I was so shocked and angry that our Chinese American senior citizens who are just not doing anything but sitting in a car, you know, maybe talking to their grandchildren on their cell phone, would get shot in such a violent way and for no reason. I think we need to investigate this to see what happened and to see what caused this to happen. I think that the community should rally around this and ask for an investigation.Recently in the Chinese community, not in Washington DC, actually in the nationwide, all the Chinese community, they just all together, just try to get, you know, sign to get together and just like ask them to get more investigation about that. So as a senator, you know, is there anything you can help or do more? I will work with our public officials in Virginia to see that we can make sure we can get,closure on this, but also an investigation. I hope to be able to reach out, and I hope to our elected officials also in Virginia, so that we can have find out what really happened and get justice for the family. 对我们来说比较震惊。作为一个美国公民，在自己的家园，在自己的社区，受到这么一个不公正，并且呢是一个怎么说呢，丧失了生命。对我们来说，大家都是肯定是很震撼的。那么对美国的治安，对美国的一些有些相关的一些东西吧，我们也觉得是挺遗憾。但是就说希望呢，法律上面能公正的处理好。为什么说呢？因为这个不是一个华人或者亚裔人或者某一个族裔的问题，我觉得对整个一个人权的一个上升，应该是这个问题来考虑，并不是说作为一个保安拿个枪随便能打人。那么对美国的枪支管理呢，我们也觉得应该是更加慎重一些。那么我们也希望在这个事件中呢，不要出现对少数族裔，那也不一定对我们亚裔了、华裔了，对整个少数族裔不要出现任何歧视的。如果出现类似的情况，我想我们大家都会发出我们的声音。谢谢。So I have heard about this incident. I believe it's down in Virginia. Yeah. You know, I think it's a very unfortunate incident. I've only heard some of the details of this. I don't know the full situation. But I think, you know, for our community, we need to be cognizant about these types of situations so that when they do occur, you know, we can make sure that folks that, you know, might be acting improperly are brought to justice. I'm not saying that about this particular situation because I think there's still a lot that's going on and the investigation is still going on. But I think in general, when situations like this occur, we need to be there to support the Chinese American community and their families as well.我听说了，也看到了，各方面的报道很多很多。然后呢，我看到了以后其实是非常的惊讶的，非常的震惊。怎么也想不到一个60岁的老人，会因为玩游戏会遭到枪杀，心里非常害怕。就像以前的很多凶杀案一样，就是你出门，你可能在汽车里或者你出来加个油，你可能就被枪杀了，这是一样的。你出门玩你就被枪杀。像我们这样做妈妈的，带着小孩出去。我们非常担心会不会小孩会不会有危险，我们做妈妈的有没有危险，我们出去开车出门然后就上车开车下来以后，我们迎接我们的是什么，等待我们的是什么。我们很希望这个案件得到最真实的真相的还原，让我们知道到底是为什么，让我们知道在美国我们华人也是可以有人身保障的，让我们知道该怎么样保护自己，保护我们的孩子，保护我们的老人，让我们都可以平平安安的在这个社会里，在这个美国生活。对，我大概了解了一点，但是了解的不是很详细。但据说这位老人手无寸铁，在车里面，被小区的保安枪杀，这个事情呢很令人震惊。我觉得咱华人的话，确实，应该团结起来，有义务，有必要向社会、向政府、向警方，
去要告诉他们，就是说起码就是在这件事情上应该依法来处置这件事情，要彻底的调查这个真相，要给华府的华人一个交代。我看到这个第一时刻，我看到这个新闻以后，我非常的可以说是气愤吧，我不能理解为什么会发生这样的事情，真的很难理解为什么会坐到车里边，那我们每个人都没有安全感了，都每个人都会碰到这种情况。所以呢，我觉得这个话现在我看到微信上面有很多人在发起签名啊什么，我觉得这个很我们也应该支持，非常支持这样的活动，一定要为我们华人的话来争取权益，让我们大所有的侨胞能感到有安全感。所以你觉得我们下一步应该怎么做呢？下一步我想的话，能够利用各个社团的话，能够发，像你们媒体的话，能够把所有的社团发动起来，大家签名也好，给这个政府官员写信也好，给这个警察，这个案子我觉得一定要调查清楚，到底是这个什么样的情况，为什么这个保安会开枪。我看到这个情况的时候，是保安是不应该配枪的，这个小区签的协议是保安没有枪的，为什么他们会有枪。所以这些东西的话一定要至少给大家有个交代，是吧，得有个说法，不能就这样子不明不白的就算了。所以这个我觉得是非常重要，我们也愿意参与来做这件事情。我觉得这个应该正义应该伸张，如果这个在美的华人啊，不管他什么身份，在没有 justice 的情况下受到了伤害甚至伤亡啊，这个政府当地政府应该这个查清楚这个事情，然后还正义啊给这个民众。因为美国是标榜这么一个正义平等的国家，我们少数族裔更应该呼吁啊，为保护自己的权益甚至生命来大家做一个努力。我觉得应该不会是被无辜枪杀了吧，应该总有些原因吧，我不知道，我没太注意。而且我相信这个东西呢，你要是跟我从我的判断来说吧，我就多说两句，因为我本身在政府工作，政府我一直在政府工作了好多年了，我一在美国一直工作，一直在政府。这类事情呢，如果他的家人或者周围的人确实觉得，而且还刚才我之前谈了，有一个人跟我谈了，确实觉得有证据的话，比如那个保安是不可以带枪的，如果有确实证据，这个在美国很容易嘛，找一个律师就去起诉，这个事情并不是一个难事情。所以我想大家如果要对这个问题有要求有解决，在美国是通过一个法律手段是很畅通的啊，不会是因为某一些人种，尤其在这个地区啊，不会因为某人种啊，某的这个少数民族啊，就会有一些杀人，这个不存在的啊。这是跟我多年在政府工作经验是这样。所以来说呢，如果有真实证据的话，这不论找哪个律师，或者咱们中国人有很多律师，都是很好的律师啊，并不是一件很难的事啊。而且我倒不建议大家为这事来炒作，好像我们受了什么欺负了，受什么这个压榨，这个不存在这个问题啊，还是用证据说话。我感觉这件事情其实是非常让人痛心的，因为至今为止到底那个保安叫什么名字，他在哪里都不知道，到现在还没有，这个人还没有绳之以法。然后我们现在华人还没有意识到说今天是陈建生，明天就有可能是我们其中之一。因为不管怎么说吧，陈建生他目前当时发生的情况，他只是坐在车里面，完了呢他是在玩那个 Pokemon， 就口袋怪物，在自己家的社区里面这么一个平和的地方被人枪杀了。这个实在是不管是他当时是用发生怎么样的口角，我发现这个就是有很重的这个种族歧视在里面。然后这一次如果我们华人不再团结起来，用我们的力量把这件事情给说出来，让大家引起重视的话，将来要遭罪的就是我们自己。我是这么认为，绝对就是每一件事情我们都应该发出我们的声音，因为已经证明了只要我们发声就会有结果，只要我们不发声肯定什么结果都没有。包括这个 Peter 在那个警官对吧，在纽约的这个事情，因为大家团结起来，结果就非常的令人
就有一个很好的结果。那么现在这个陈建生的事情，虽然他去世了，但是我们自己要想到我们的自己，甚至我们的孩子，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大家必须团结起来。由此可见，本次案件虽然没有做出最终的判决，但是我们华人社群的联合抗议已经得到了初步成效。不管是先前的纽约警官 Peter 梁，还是本次的陈建生，只要通过我们社群的发声，通过我们的抗议，最终都会得到司法公正的审判。美国终究是一个法治国家，所以我们一定要懂得为我们自己的族裔维护合法的权益。陈建生的案件还没有做出最终的判罚，所以我们依旧要持续关注，持续发声，直到法官的大锤落下，还逝者一个公道，给凶手仍有的审判。